疑惑重重，肇事司机为何不肯下车？他下过车吗？没有，始终没下过车。始终没下车。始料未及，疯狂逃逸后，肇事者去向何方？里面有人吗？胆战心惊，黑色轿车为何忽然横冲直撞？交给上来。上。啊，敬请收看《平安365》春运特别节目，我在现场。我在现场，带您感受生死瞬间。我在路上，为您调查事故真相。叫老板来办理，我又不是跟你谈业务。那你就从来没带过？我什么时候杀人了？震撼的故事，身边的安全。平安365特别奉献，我在现场。全国都在行动。平安行2016，全国交警在行动。我是河北石家庄交警王斌。原本看上去很清醒、很正常的驾驶人，突然歪在座位上一动不动了。他到底是为了逃避责任、自演闹剧，还是身不由己、另有隐情呢？我在现场。来。 2016年1月8日，在河北省石家庄市玉华东路上发生了一起追尾事故。在事故发生之后，肇事司机不但没有主动下车处理，反而一头栽倒在驾驶座上睡了过去。这起事故究竟是如何发生的？这名肇事司机又为何会有如此反常的举动呢？ 那怎么回事？啊，当时是红灯，红灯呢，然后是我们都他妈等着红灯呢，红灯上我从后视镜看着，他就已经开车过来，打着电话，我这头打电话过来了，打电话过来，我看他撞上了，我前面有车，我也没动，我说撞了，直接撞上我这儿了。当时那个车就停在那个位置了。对，没动。他下过车吗？没有，始终没下过车。始终没下车。当时他是清醒的。清醒，他打电话呢，打手机呢。 交警在调查后了解到，前车司机下车检查车辆受损情况时，看到肇事司机正在打电话，但转眼间，这名肇事司机就倒在了驾驶座位上，两眼紧闭，一动不动。原本清醒的肇事司机怎么会突然间就失去意识？难道他是为了逃避责任，假装晕倒的？你看，我怕时间脸不憋我了，时间太长了，你还着个车呢。 值得注意的是，看似一动不动的肇事车辆，此时正停在车水马龙的道路中间，没有熄火。如果肇事司机趁交警不注意开车逃离事故现场，将会给周围的车辆带来很大的安全隐患。我车发动了，对，发动了，怕他超跑了，所以我们警车和咱们标准警车把他卡住了。哎，你看，我怕时间脸。交警不断拍打着肇事车辆的车窗和车门，企图引起肇事司机的注意。 但是10几分钟过去了，无论交警在车外如何呼喊，他始终没有任何反应。2014年6月28日，内蒙古自治区巴彦淖尔市就曾经发生过一起由于司机突发疾病导致车辆失控冲过十字路口的事件。难道这起事故中倒在驾驶座位上的肇事司机也是因为突发疾病而晕倒的吗？人在里边啊，此时此刻看上去啊，确实我能感觉他这个眼珠在眼皮里边。 都是不动的，确实像是睡着，甚至有可能是昏厥。根据我们以往接触类似案件的经验，驾驶人呢，要不然就是犯了病，要不然呢就是身体出现了其他的问题，也可能是吃了药物。随着时间的流逝，肇事司机的静止状态让在场的交警越来越担心。如果他真的是因为疾病发作而晕倒，长时间滞留在车内，很可能会让他的病情更加严重。 此时打开车门刻不容缓。我手中呢，已经带来了我们配发的复合式警棍啊。那么这个警棍的其中的一个功用呢，就是破窗。为了尽快将肇事司机从车内救出，交警拿出了专业的破拆工具，在不伤害肇事司机的情况下，敲碎了肇事车辆的车窗。然而，车厢内的情况却出乎交警的意料。叫120啊！ 啊，有气儿呗？有气儿，动了，有气儿。经过观察，交警发现，这名肇事司机呼吸均匀，面色红润，并没有发病的表现，更像是睡着了。
而更加让交警感到意外的是，在肇事车辆的车厢里有一股很浓的酒味儿。有气儿，是不是放了酒驾？有车有仪吧？拿上来。这车有仪拿一下来。此时，交警仅仅是把酒精测试仪放到昏睡中的肇事司机面前，检测结果就已经达到了醉酒驾驶机动车的标准。为了防止这名肇事司机酒精中毒，交警将他送到了医院。经过检查，交警得知这名肇事司机血液中酒精含量竟然高达每100毫升274.86毫克，而在他清醒之后，竟然完全不记得这起事故的发生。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中第91条明确规定，醉酒驾驶机动车的，由公安机关交通管理部门约束至酒醒，吊销机动车驾驶证，依法追究刑事责任，5年内不得重新取得机动车驾驶证。这起案例可以说是在如此醉酒状态下驾驶人所能造成的损失最小的交通事故了。既然我们拒绝这样的行为出现在我们身边，那么我们必须从我们自己做起，守法安全出行。平安星2016，我是深圳交警熊从军。一名男子清晨交通肇事后疯狂逃逸，赶来的交警立刻展开调查。现在他又在何处呢？原因又是为何呢？我在现场。2014年11月11日清晨5点左右，在广东省深圳市深南东路铁路桥底路段，一名驾驶电动车的清洁工被过往车辆撞倒在地。由于事发后肇事司机逃逸，电动车驾驶员陈某没有得到及时救治，最终不幸身亡。通过对肇事车辆行驶轨迹的调查，交警找到了肇事司机最后的去处。监控上面显示了他已经是回家了的。那几点钟回的？6点，应该是6点40的样子。交警在调查后了解到，司机肇事后早已回到了家中，但是无论交警如何敲门，肇事司机家里始终都没有任何动静。难道他已经逃往别处了吗？喂，你好，周师傅。我是深圳市交警局，那麻烦你开一下锁，因为我们这里要办个案子。为了尽快查明真相，交警找来了开锁公司，而进屋后的情形却让交警感到十分意外。熟睡中的肇事司机李某完全没有察觉到交警的到来，而当交警将他叫醒，问起今天清晨发生的车祸时，他更是显得非常震惊，坐在床上一动不动。在罗湖深南路上发生了一起小车撞死人的事故。我们刚才已经是在楼底下地下停车场把你的车给拖走了。我不知道你昨天晚上干了什么。这个女孩子是跟你同车的吗？你当时有没有发现你们的车撞人了？没有。在肇事司机家的楼下，警方已经找到了这起事故中的肇事车辆，并在该车碎裂的前挡风玻璃上发现了受害人的血迹和毛发。那么，为何肇事司机及其朋友坚持表示自己对这起事故的发生毫不知情呢？在肇事司机李某家里调查时，警方发现，肇事司机李某睡得非常熟，警方敲门和进门的声音他完全没有听见。而在肇事司机李某的身上，警方还闻到一股很浓的酒味儿，难道他存在酒驾的行为吗？为了尽快查明真相，交警决定带肇事司机李某及其朋友回交警大队继续调查。你觉得你能够帮他包庇得了吗？我希望你能说真话哦。你们喝了几点钟离开的？4、5点吧。4、5点，喝了多少酒？有没有感觉到撞到人了？撞到什么东西了？他问我。他问你什么？他问我有没有看到撞到什么，我说我也不知道。然后你们继续开走了？我说要不要回去看？他说不用。经过对肇事司机朋友的调查，交警得知，事发前肇事司机李某和朋友聚会时确实喝了酒，而此后在他的血液检测报告中显示，肇事司机李某血液中酒精含量高达每100毫升105.03毫克，属于醉酒驾驶。我也不记得了，反正是本能反应我就走了。
撞到什么东西，我不知道。由于事故发生时，肇事司机李某意识模糊，没有及时抢救伤者，最终导致清洁工陈某在这起事故中失去了生命。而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规定，在道路上发生交通事故，车辆驾驶人应当立即停车保护现场，造成人身伤亡的，车辆驾驶人应当立即抢救受伤人员，并迅速报告执勤的交通警察或者公安机关交通管理部门。能还得上吗？还不上，多少钱都还不上。尽管清醒之后，肇事司机李某对自己的酒驾行为感到非常后悔，但是悲剧已经无法挽回。在这起事故中，肇事司机负全部责任。年关将至，这个时候大家都会有一些应酬和聚会。那中国人在饭桌上有一个不成文的习俗，就是无酒不欢。所以在这儿要特别的提醒大家：喝酒不开车，开车不喝酒，饮酒后开车害人害己。平安行2016，全国交警在行动。我是内蒙古巴彦淖尔交警裴金忠。一辆黑色轿车突然冲向对向车道，连续撞击2辆轿车。我在现场。2014年4月7日晚，内蒙古自治区巴彦淖尔市临河区胜利路上发生了一起惨烈的车祸。哪是啥嘞？这儿发了这儿，还没拍呢。在现场，交警发现一辆白色轿车停在路边，车轮轻度受损。在这辆白色小轿车后方，有一辆蓝色轿车停在道路中间，车身有明显刮痕，周围散落了大量被撞弯的隔离护栏。而这起事故中的肇事车辆，此时停在蓝色轿车后方的道路旁边，左侧前轮与车体分离，车头损毁非常严重。万幸的是，在这起事故中暂时没有人员伤亡。那么这起事故究竟是怎么发生的？为什么事故现场会如此惨烈呢？通过调取事故附近的监控录像，警方看到，当晚10点47分左右，一辆黑色的小轿车突然冲到对向车道，逆向行驶通过一个街口后，撞倒了50多米的中央隔离护栏。紧接着又与2辆正常行驶的轿车相撞，最后撞到了马路右侧的路肩才停了下来。整个过程十分惊险。这辆黑色轿车为什么会如此疯狂地在道路上横冲直撞？而此时肇事司机又在哪里呢？小伙伴，叫我上来。啊？车在有上呢。哪是他一个人？就他一个。哦。在路边的一辆警车上，交警找到了这起事故中黑色轿车的驾驶员，但此时这名肇事司机的行为却让交警感到非常意外。在现场，交警发现肇事司机一直捂着脸，对交警的询问置之不理，也不肯下车接受调查。问你了，你能躲过这个事儿了是吧？走，没事啊，来，走。最终在交警的耐心劝导下，肇事司机跟交警一起回到了交警大队。但是到达警队的他依然不肯回答交警的问题，而他身上也没有任何证件。这起事故究竟是如何发生的？这名肇事司机又为何不肯接受交警的调查呢？儿子，把驾照给你。出事了，没事，出事。10几分钟后，肇事司机的父亲来到了交警大队，在他的劝说下，肇事司机终于同意配合交警的调查。自己上进去逃出来不？白出来。由于交警在与肇事司机接触时，在他身上闻到了很浓的酒味儿，交警对他的血样进行了检测，最终发现这名肇事司机血液中的酒精含量竟然高达每100毫升105毫克，属于醉酒驾驶机动车。原来当天晚上，肇事司机和朋友聚会，喝了20多瓶啤酒。当他开车回家时，由于操作不当，导致轿车冲到了对向车道。之后因为受到了惊吓，无法操作机动车，导致车辆再一次冲过马路，连撞2车后，又撞到了路肩才停了下来。在事故发生后，肇事司机一直沉浸在这起可怕的车祸中，所以才没有回答交警的提问。酒驾已经成为最危险的驾驶行为之一，但是有些司机却对此完全不以为意。在交警对酒驾行为进行查处的过程中，他们不但不对自己的错误行为进行反省，还做出了一些惊人的举动。驾驶车辆是吧？来，开始。2015年12月7日19时许，
沪昆高速公路新余收费站，交警准备将一名涉嫌酒驾的驾驶员带回交警大队进行调查时，遭到车上几名随行男子阻拦。不要打，好吧？我在先打电话，好不好，兄弟，帮忙。没有的，好吧？当他们发现找熟人和贿赂交警不起作用时，竟然开始无理取闹，干扰执法。你干嘛呢？我干嘛了？我把你怎么了？我干嘛了？好吧，我一没请你配合我们。好，我怎么不配合？我一没干嘛？最终，肇事司机因涉嫌危险驾驶罪被刑事拘留。江西宜春，2名涉嫌酒驾司机为了躲避交警检查，将车辆开到了一处小巷内，但由于巷子较窄，导致2辆轿车卡在巷内无法前行。而当交警准备对这2名司机进行检查时，其中1名司机为了躲避检查，竟然弃车逃跑。待会儿再打球，我打你吧。让他别走，全跑了。这些司机罪态百出的行为，不但妨碍了交警部门的执法，更是置自己和他人生命财产安全于不顾。而因为酒驾引发车毁人亡的事故也时有发生。一次次因为酒驾引起的事故就在身边，一幕幕无法挽回的悲剧就在眼前。仅在2015年的前10个月里，因为酒驾引发的事故就高达4794起，导致1831人死亡，4642人受伤。而在春运期间，车多人多，道路情况更为复杂，如果发生交通事故，后果将不堪设想。为了自己和他人的生命安全，希望司机朋友拒绝酒驾，平平安安回家，团团圆圆过年。交警临检遭遇大型客车疯狂冲抢，你过来，赶紧跟上你撵下去了。快速路旁，轿车司机为何夺命狂奔？你觉得你能跑得掉吗？为什么要跑？因为我们在家上。敬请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为您带来的平安365春运特别节目，我在现场。